爱我家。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听德州中文台在今天的我爱我家，我是胡美娟。再一次的为朋友们邀请宠物专科医师钟山英钟叔叔参加我们的节目哦，欢迎朋友们一块收听。来，我们先和钟医师钟叔叔先欢迎他。钟医师你好，欢迎参加。早，各位德州中文台的听众朋友大家早。早，欢迎钟医师。在今天我们现在一月底了，最后一天了，很快我们就要进入到二月份了，明天就是二月份，再一个多礼拜我们就要恭喜发财了。是，红包拿来，我赶快先说红包拿来。大家春节快乐。春节快乐啊，龙年就是行大运了。好，我们在今天啊一开始就有几个几位听众的问题要请钟医师来分析一下。我先问一下钟医师，就是在现在我们的天气乍暖还凉，那这种情形狗狗猫咪动物方面有没有什么特别你需要，你觉得我们应该宠物的爸爸妈妈们要先注意的啊？其实跟我们一样哈，最近比较常看到上呼吸道的感染，是一冷一热啊。如果他们不是在家里哈，常常出去外面的，一下冷一下热，常常有上呼吸道感染，这个猫咪跟狗狗最近都比较常见一点，所以朋友们大家都稍微注意一下。嗯，好，这个呢先提醒大家。那么接下来我就要请钟医师来分析或者给我们的听众对于他们的问题的建议。一位听众是说呢，他在Animal Shelter 领养了一只狗啊，领养回来了以后呢，狗狗倒还不错了，都还好，但是呢他现在发现为什么这个狗狗站的时候啊，一般来讲这个四肢啊是在四个方向，就是比较宽嘛，跟它的肩宽。他说这个狗啊，这个前脚很靠近很靠近，就是跟这个肩宽比肩宽要窄，这样子站，而且还外八。我觉得这位听众很好玩，他说他站着是外八，然后呢这个前两只不是肩宽，而是就好像就是说他的肩膀在比他的这底下的两只脚的那个距离要宽，两只脚呢很靠近，而且还是外八。他说这一个是会不会需要注意，有没有什么问题他要提早预防的，这是第一位听众的问题。那么另外一位听众呢，因为他讲他们家的狗是大概是毛后吧，可能是不晓得是哪一种 husky 或者是狼犬，或者是这种就是或者是 lab 这种比较厚毛会要掉毛的，冬天没办法洗澡，太冷了，因为狗大，他帮他刷毛，刷刷，他说刷到这个怎么都刷到毛皮出来，他说他头皮屑很多哎，他说我拼命的刷，每次刷每次头皮屑，可是他翻开他的那一个毛到底的皮肤的时候呢，好像又没有看到那种我们像鳞状的皮，那个皮肤啊没有这种，但是他刷毛那种细细，他说底下的那种细细毛刷出来都是，就看到都是沾着好像是头皮屑一样的白沫啊，碎碎细细的白沫，这样子刷刷刷，怎么刷都刷不干净。但是他说他也没办法给狗洗澡，因为太冷了，狗又大又掉毛，他们家当家的不可能允许他把狗带到浴室里面去洗温水澡，所以他说这个要怎么办呢？这个情形，所以这两位听众的问题先在这，请我们请钟医师回答一下，分析一下，因为还有听众也在稍早也有问题提出来，所以我们稍后再请钟医师的第三位听众的问题，我们稍后再请您回答。是，我先回答第二个，嗯，就是毛很厚的狗狗哈，嗯，刷的时候细细的毛都刷出来了，然后有些细细的头皮屑出来。其实这是完全正常的因为通常我们的头发也要更新哈，我们的头皮也要更新，它狗狗身上猫咪身上那个皮肤皮屑都要更新的，所以有些细胞死了它就会离开身体，那你毛那么厚，它那些
头皮屑啊那些其实是死掉的细胞，它就会 trap 在毛上面。嗯，因为没有出来啊，没有洗澡把它那个洗出来，嗯，所以你刷毛的时候会有一些小小的啊，这是完全正常的。那就是要继续刷，如果这个时候刷的话，你可能就会很多细毛啊，就是快要很多细毛快要掉的毛里面粘着东西，粘着那些头皮屑出来，这是完全正常的。所以还是继续要刷。那没有洗澡没有关系，等天气稍微没有那么冷以后再洗澡都没有问题了。只要没有一块一块的，嗯，然后没有说毛凝聚在一起啊，这些都是正常的。嗯，OK， 那我想多问一句啊，现在是不是有所谓，因为我们人都有叫做干洗嘛，啊，这种洗头发啊，这个身体我们就不管了，我们就说头发的，我们现在都可以 over counter 说所谓的干洗啊，你擦上去这个柔柔，你不用去冲水。宠物方面、狗狗方面有这样子的 Prada 吗？它的效用怎么样？建议用不用 ？OK 啊，是这样，这些 chemical 啊，in general 一般来说我们都不会建议，除非我们很了解这个狗，而且你的 groomer 很了解这个狗啊，对哪一种那个化学成分的这个洗发精或干洗的这些东西哈 没有过敏的话啊，我们才会建议。那一般来说啊，洗澡是一个礼拜最多一个礼拜洗一次是最好的方法。OK。可是这种天气我还是要请问钟医师，这种超级冷的天气，就算今天我们说温度可以达到74度75度，这是外面的体感，可是水里面这个外面在yard里面这个水出来的温度还是相当的低，狗狗不洗澡或者不能够洗澡无法洗澡，这种可能有的持续了2个月了，那这种情形怎么办呢？其实假如说没有皮肤病的话，你2-3个月没有洗澡，你有帮它刷毛，这是不是问题的？可是那个毛不是都会变成油乎乎的呗？不会，不一定。那就是你有勤刷毛就不会这样子呀。Okay. 所以有那想想看，我们在野外的野狼啊，那些野狗啊，他们整年都没有洗澡的，而且那些皮肤都还不错，所以不一定要常常洗。那当然是，如果室内的狗你要有味道的话，其实有味道的地方，四只脚啊，耳朵、口腔里面，如果保持干净的话，味道就会减少到最少。OK， 了解。好，那么第二位听众呢，就是问到了这个脚的问题。还怪八字，我在想说，哎呦，我现在也想回去想想看，咱们家我家那一只有没有歪八字？其实是会很明显。如果说年轻的狗，有些狗几个月哈，几个月大，这是有时候生下来是就前脚有点 defect， 有时候会内八，有时候会外八。OK， 那如果说还很年轻的话，有时候用 bandage 或者用 splint， 所谓的那个夹板啊，不，现在都不是用夹板啊，是用一些比较先进的，像塑胶啊，或者是有些。已经有做好的，像那个脚样子的那个，可以，你说的是可以帮你打个夹板啊，这个这种方法可以让它改正一些。那有时候是生下来它的那个elbow 就是肘关节就有问题的话，那内八外八有时候会见到，不是常见的。那其实不会影响到它的成长。如果当然是像 Greyhound 啊，或者是狼犬啊这些大狗，或 Hunting Dog， 当然会影响它的那个打猎的这个 performance。但是一般家庭的宠物是问题不大。就是如果还6-7-8个月之内，还是可以用夹板改善一些这样。Okay. 那是这只已经是成狗了呀？成狗了就改善，因为很多韧带。嗯哼，头的那个生长板都已经成熟，已经 seal， 已经不再长了。这样的情形就比较难用那个 bandage 或者用夹板就比较难来矫正。嗯，但是如果说会痛啊，
啊，如果会痛，真的会影响到他每天的 routine， 每天起床到外面走路都会影响的话，那可能就是要建议到 orthopedic， 就是骨关节医生那里做、okay. 做手术来矫正。那么如果他现在没有任何的问题，就是我们这位听众讲，人家那是等肩宽的这样子，他们家的是肩在上面，底下两只脚在靠胸靠中间靠在一块。他说我的这位听众说他跑跳都没什么问题了，走路都没有任何，他只是说他有没有什么需要预防的，这是不是这种既然已经是成果，不可能在刚生的时候还是小娃娃的时候是这个这个小狗狗的时候做矫正了，所以那现在已经不是 puppy 了，现在已经是成狗，那未来的话不能够矫正，有没有什么要特别注意的？是，那如果说没有办法矫正，那有时候他们年纪大的时候关节炎会比较早到来、okay. 因为体重受压力的关系，受体重压力的关系，有些关节会受损，会比较早到来。嗯，所以就是稍微早一点注意，现在有很多那个、关节的那个补充品啊，像骨胶原这些的，现在有很多都还不错的，所以可能要提早到六七岁，以前不，一般的狗都八九岁以后开始可能要多注意了。如果说没有天生的这个 hip 啊、关节的问题的话，那可能五六岁的时候就稍微要注意了啊，可以开始给他吃这些补充品这样。OK， 好，我们谢谢钟医师分析回答我们这两位听众的问题。那么第三位听众的问题呢？这位听众呢，他说啊，这个他家的狗狗啊，这个眼的分泌物，我们说眼屎啊，增多了。那么是不是跟他们家狗狗吃了太多的鸡肉有关？要不要看医生？我相信这位听众，你们家狗的鸡肉一定，你们家的狗食是不是你自个儿做的？你除了给他做纯鸡肉之外，你有没有放别的东西呢？这个不知道。那很显然，还是我们这位听众把鸡肉当零食，当这个 treat 给他当点心哈，所以他在问。这个狗狗的眼屎增多是否因为吃了太多的鸡肉有关？要不要看医师 ？OK， 那个眼的分泌物增加有很多情形可以造成，当然食物是其中一种。如果对大家某一些食物过敏的话，有时候会增加那个分泌物。OK， 这是一个。那对环境的过敏太干啊，或者是。像开暖气啊，这时候也会增加它的分泌物。OK， 那另外呢，有些狗狗，尤其是像那个 poodle 这些小型狗啊，或者是 chihuahua 或者是 pug 这些狗比较扁眼睛啊，不是脸比较扁的狗狗哈、它有时候那个泪管会塞住，所以泪管塞住以后呢。他的眼泪就不会从泪管通到鼻子那里去，全部眼泪分泌它都会从眼睛出来。那如果天气一干，那些东西很快就蒸发以后，就发现分泌物会增加的。所以另外一个，如果年纪稍微大一点的，他如果有干眼症，跟人一样有干眼症的话，他分泌物就会增加，然后会很干嘛，就很浓稠，很浓稠你会觉得它分泌物增加的。所以很多种情形。那其实如果年轻的狗 diet， 对食物是也是一个 concern 的。这个干眼症啊，我们人倒是常有，然后 over counter 我们有这种 eye drops 啊 lubricate， 狗狗可以用吗？ OK， 看哪一种啊，有些狗狗可以用，有些不能用。那狗狗也常常看到干眼症，干眼症可能是药物引起的也可能就是先天年轻的时候分泌不足，那年纪大以后越来越糟糕，他眼泪分泌就很少，以后他就干眼，造成干眼症以后会常常造成那个结膜的角膜的那个ulcer， 就是会受伤，然后有时候会变成黑色。有时候到最后可能会看不见，是蛮重要，而且不是很 pleasant，
就是有时候很不舒服的。嗯哼，所以你发现狗狗这样去，很简单，就跟我们人一样测那个眼泪的 production， 一个小纸片夹在那个结膜那里，那一分钟以后就看它眼泪产生多少，一看就知道有没有干眼症。干眼症就是有些药水有可以滴，会刺激那个泪腺分泌那个眼泪，这些非常常见，而且人也常常用这个药，所以这些药可以点。那一般的不知道成分的药就最好不要点，还是就是看守你的兽医师以后再做最后决定的。OK， 所以这个的话就提醒我们的朋友们要注意一下啊，干眼症并不是只有人才有，狗狗也会有。那么狗狗的过敏的时候，通常我们以往中医师特别说过，过敏有很多，有的时候呢就是我们这个被火蚂蚁，它被火蚂蚁咬了以后啊，起疹子那一片的红肿，因为现在火蚂蚁又开始出来了，下了一阵雨之后天暖了，院子里头不管是一般的蚂蚁、火蚂蚁或者其他的这种小虫子都出来了。有一位听众就是特别提到的，就是火蚂蚁出来了，那么他们在撒这个火蚂蚁药啊，在这个 mount 下面撒在这上面，狗狗呢不知道是怎么，也不知道他们家狗是发什么神经，就居然是玩那玩的，啪蹦就往那个火蚂蚁那个帽子上面给坐了下去，而没多久呢就大概被咬的痛了，哇啦哇啦的叫，他去看了狗屁股上面把就红肿了，他在想，他想问的就是这里面也有火蚂蚁药，还有被火蚂蚁咬的，他的处理方式，他除了把，当然了，就是他拿了那一个Benadryl 啊，他擦了 Benadryl， 但是他觉得效果不彰啊。人被火蚂蚁咬都会溃烂，都会有很大的有这种 allergy 的反应。他想问一下中医师，他们家的狗狗这种情形被火蚂蚁咬了以后，如果会对火蚂蚁的唾液或这些的分泌物有 allergy 反应的话，通常等多久才会看到？那么通常是什么样子的反应？他的紧急处理是怎么样？其实第二天你就会可以看到被咬到的地方中间就会跟我们人一样，中间你就会发现有黄点了黄点就是化脓了第二天第三天你就可以看到，然后一整片的话，它的那些溃疡化脓地方就是揪在一起的话，可能会去一大片，其实一两天之内你就会发现，那这个时候一定是要清洗干净可能就是要一些软膏了，然后可能是要一些抗生素这样。这个如果很大片的话自己处在家里自己处理大概解决不了这个问题，可能就是要到你兽医师那里去检查清洗，还有要吃上抗生素，有even有时候要吃止痒的药越抓它就是越痒越厉害。OK。好，所以这个要提醒我们这位听众啊，还有其他的朋友们，家里面的院子有这个火蚂蚁的话，请你特别的注意啊，请特别注意。好，我们另外一位听众的问题是关于尿道感染。他以往，我想我记得我们和中医师讨论过，尿道感染，是不是就只是频尿啊？不停的去要出去尿尿。要出去尿，然后蹲半天，走两步就蹲，然后蹲不出个东西来，然后就滴个一两滴。他想问一下，这种情形要怎么办？是不是多喝水？我们一般来讲就多喝水吧。要大概多久之后，如果不见好，一天两天还是三天之后，这种情形不见好才要去看医生呢？是，其实尿道感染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可以 cover 很大一个范围。第一个我们先跟狗狗讲好了。公狗很少有尿道感染。OK 常常是母狗造成尿道感染。OK 如果纯粹是尿道感染。OK 你验尿一验就出来了。OK 所以如果过个两，你在家里给它多喝水。两三天以后还是没有解决的话，就一定要看医生了。OK，
这是一般简单的。那另外一种尿道感染，我们讲还是讲狗狗哈，尿道感染是可能是结石。嗯，结石，因为结石在膀胱里面或膀胱里面啊，因为有结石，所以一般来讲会有细菌进去，但是啊，我们的免疫系统还有尿液就把它冲掉了。但是有感染的时候，不有那个结石的时候，它可能会躲到那个石头里面，所以常常会造成感染。嗯，这是第二个。那猫咪来讲的话，一样。母猫很可能是啊，那个膀胱有细菌感染。嗯、OK， 公猫的话，有些公猫会产生很小很小，跟沙子一样，很细沙子一样，嗯哼，小的那个石头，它会塞在那个尿道里面。塞到尿道里面，它如果没有完全塞住的话，可能尿一点点出来。如果塞住的很严重，它一直尿都尿不出来，而且开始不吃不喝。很不舒服的时候，那可能是塞住了，这个是 emergency。OK， 是这样子。嗯，所以一般来讲，一两天都就是没问题的话，那就可以继续给他多喝水啊，或做什么。但是多一两天都不见好，而且他好像，尤其是公猫，他就是被拱起来，然后很不舒服的样子。啊，最不舒服，它会叫。那如果说没有做处理的话，一个它可能会啊、造成就是往上造成肾脏的啊、okay. 感染或衰竭，或者是造成全身的那个尿毒症状。嗯，所以一两天在家里看没问题啊、就是没事的话就好。那一两天之后一定要请教你说一次。OK。好，我想最后一个问题请问一下啊，中医师，这个就是狗狗喝水有没有一定的量叫做正常？如果这个狗喝水一天要喝这个我们说饭碗喝个三碗到五碗这样子，这个整整这个三个饭碗到四碗的水的话，甚至于五碗的水，是不是代表它喝太多了啊？不是，是有时候也要看看吃的食物，有些食物的盐分比较高，它就会多喝点水。Okay. OK， 那你现在是要看，就是一个月前、两个月前、三个月前的喝水量，跟你现在喝水量有没有不一样 ？OK， 这是最重要。OK， 如果喝很多水，就表示一的他肾脏有问题、肝脏有问题，或者是他有糖尿病。哦、oh. ，所以你一定要记，就是说不是记得，就是要观察跟他喝水的量。嗯，然后。喝多喝了很多水，尿很多，嗯哼，啊、这种情形，第一个那个肾脏、肝脏，然后其实有时候结石也会这样，嗯，所以不是说今天他喝多少水，要跟以前几个一个两个月以前或即使两三个礼拜以前比较一下，如果他多喝了很多水，多尿了很多，那就去要去跟你说一次啊 ，OK， 咨询了是。好，我们在今天的我爱我家和中山英中叔叔一块儿讨论关于在宠物方面的医疗健康的问题。再次的谢谢中医师的这个分析啊，中医师诊所电话281-693-3245。281-693-3245，朋友们，你的宠物有这个健康医疗的问题，欢迎您可以和中医师的诊所联系，做诊断。再次的谢谢中医师。那么中医师，我们就过完年啊，二月份过完年，我们再继续聊了，好吗？大家新年快乐，也祝您新年快乐，恭喜恭喜。好，谢谢中医师，可以拜拜。